想问你一个问题，和我在一起，你觉得最幸福的事情是什么呀？是那意思吗？我想给你洗衣服的，结果却都洗坏了。我想等你回家吃饭，结果你到家看见了一桌都是炒糊了的菜，一定很心酸吧？那面对这样的我，你会不会和我分手？真的吗？你会这样一直爱我吗？那我也会一直好好对你的。